谈谈我的训练官。这期没有干货，谈谈我的训练官。这期肯定流量不好，但我还是想做一说。我做视频是希望大家去训练，去提高基础力量，而不是单纯的去为了练形体，哪里差补哪里。很多人是为了改变自己的形体才决定去健身房的，当然这不是错的，我当初也是这样。但是练着练着，我就开始思考，为什么教练总是教我很多别扭的姿势，学习精确的孤立技巧，让我不要晃动，不要借力。难道借的力不是自己的力吗？人不应该是一个整体吗？后来我无意中看到一份力量举计划，发现他们每组的数量怎么这么少，组间休息为什么好几分钟，他们为什么不用练力竭，为什么练的动作还这么少。后来我才知道，这个世界上不仅仅只有肌肥大的健美性训练，还有许多的专项性训练，有的是为了爆发力，有的是为了耐力，有的是为了输出最大力量。但一旦你的目标是为了改变形体的话，以形体作为结果导向，那你就有很多种选择。你可以吃减肥药，可以去吸脂，可以用药物去上科技，也可以去撸铁，只不过撸铁是最安全有效的方法之一。当你的目标是改变形体的话，你的目光就会变得短浅，按大能的话来说，它片面，吐阳吐奶义务。比如练这个动作你就会瘦，练那个动作你就会大，你会认为训练可以直男大奶，甚至想走捷径用药物。那如果我们的目标是提高基础力量，首先我们要明白什么是有效训练，在保证安全的前提下追求更高更快更强，服务其专项性。那我们普通人不是运动员，不用短跑，不用打球，不用举重，是不是就没有专项性了呢？其实我觉得普通人的专项性就是提高基础力量。那什么是基础力量呢？基础力量是指用身体肌肉组织来发力的基础能力，而最能体现基础力量的就是我在置顶视频中所说的六大动作模式。思路是不是越来越清晰了？一环套一环的，基础力量与力量举训练是相互干扰最小的两种训练模式。所以我经常私下给粉丝们推荐一些新手力量举计划，我不是让他们去参加力量举比赛，而是让他们去学习，去思考，看看一个成熟的计划是怎样安排超负荷刺激，做疲劳管理，怎样安排周期性变化，最后让你的三项力量越来越大。这样你会为了变强去完成自己的训练计划，你会去研究技术动作，你会学习记录自己的训练数据，买0.5公斤的小杠铃片慢慢加重，你越来越了解自己的精神状况，你会想方设法的做好饮食，做好睡眠，还有训练的疲劳管理，再也不会问我应该三分化还是五分化，怎样发力才会让我的中枢更加饱满。当你的吃睡练这三块都完成得很好时，同时你也就拥有了美好的形体。基础力量训练的副产品之一才是美好的形体，它还有很多副产品，比如坚定的意志，学会自我管理，给自己安排小目标，健康的饮食和睡眠习惯等等。这也是我做这个账号的原因。虽然我也很菜，深蹲一拉两倍体重都没有，但我还是希望越来越多的新手通过我的视频不再迷茫，成为一个优秀的力量训练者，而不是一个仅仅为了改变形体才去锻炼的人。